弟兄姊妹平安，今天是2024年的6月12号。今天的经文是诗篇108篇，撒母耳记上卷第9章第1节到14节，路加福音11章14节到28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征服。一位经学士看见耶稣基督跟撒都该人辩论复活的事情，他们认为耶稣基督回答得非常好，他们就问耶稣有关于诫命的事情。就在谈论事情之后，耶稣基督就告诉经学士说，你离上帝的国不远了。真正的蒙福的人不是在知识上认识圣经或是了解上帝的就真的蒙福了哈。所以耶稣基督提醒经学士，他离天国不远了，离蒙福的路也不远了，但是还没有真正的蒙福。撒母耳记上卷第9章1到14节记载了这样的一个故事。有一个便雅悯支族的人叫做基士，是亚别的儿子，希罗的孙，比哥拉的曾孙，亚非亚的元孙，他是一个非常富有的有钱又有地位的人。他有一个儿子叫做扫罗，是一个英俊的少年人。扫罗比任何以色列人高出一个头，也更英俊。基士有几匹驴走丢了，他对扫罗说，你带一个仆人一起去找驴吧。他们走遍了以法莲山区和沙利沙地区，却没有找到。他们继续找，穿越过沙林地区，驴也不在那里。于是他们就到了便雅悯地区去找，还是找不到。最后他们到了苏佛，扫罗对他的仆人说，我们回去吧，恐怕我父亲不再为驴担心，反而开始为我们担心了。仆人说，等一下，这里有一位神的人受大家敬重，因为他所说的每一件事情都实践。我们去问他吧，说不定他会告诉我们去哪里找驴。扫罗说，如果我们去见他，我们有什么东西可以送给他呢？我们的袋里已经没有食物了，没有什么东西好送给他了。仆人说，我有一个小银币可以送给他，他会告诉我们到哪里去找驴。扫罗说，好主意，我们就去吧。他们就往神人的地方所住的地方去。他们走上山坡要进城的时候，遇见几个。扫罗说，好主意，我们就去吧。他们就往神人所住的地方去找。他们走上山坡要进城的时候，遇见了几个女孩子出来打水，就问他们，现今在城里吗？女孩子回答，是的，她在城里。其实他正在你们前面呢，你们如果走快一点点，可以赶上他，一进城就会找到他。他今天到城里来，因为民众要在山坡的祭坛上献祭，民众必须等他来，因为他得先为祭物祝福，他们才可以吃东西。如果你们现在就去，可以在他上山吃东西以前找到他。扫罗和他的仆人继续往前走，快进城的时候，看见撒母耳正朝向他这个方向走来，要到敬拜的场所去。扫罗的箴言告诉我们，敬畏耶和华是智慧的开端，认识智慧者便是聪明。上帝是全能者，是创造，是管理，是保守，是看顾，也是赐下医治。上帝的权柄是要帮助人能够来胜过试炼，胜过撒旦的攻击。当然，这样的权柄也是来自上帝
不是来自撒旦别西卜。即便是有人不明白、不了解，甚至误解耶稣基督。路加福音11章14节到28节记载的，有人误解耶稣基督的权柄是来自于撒旦。圣经这样说，耶稣基督赶走了一个哑巴鬼，鬼出去之后，那个人能够说话了，群众就觉得很惊讶。可是他们当中有人说他是靠鬼王别西卜赶鬼的，也有些人想要陷害他，要求他行神迹来表明自己所做的是出于上帝。耶稣知道他们在想些什么，就对他们说，任何国家自相纷争必然衰败，一个家庭自相纷争也必不破碎。如果撒旦自相纷争，他们的国度又怎么能够站立得住呢？你们说我赶鬼是靠别西卜，果然是这样的话，你们的子弟赶鬼又靠谁呢？你们的子弟要证明你们的是错的。其实我赶鬼若是靠上帝的能力，这就证明了上帝在你们当中掌权了。一个武器齐备的武士守卫自己住宅的时候，他的财物是安全的。但是一个比他更有能力的武士来了，制服了他，他就把所有依靠的武器都夺走了，而且分了他所盗取所有的赃物。那不跟我同伙的，就是反对我；那不帮我收据的，便是在拆散。那个乌林离开了所负的人，走遍干旱地区，找寻栖息的地方都找不到，就说我要回到原来的屋子去。于是他就回去了，发现那屋子打扫得又干净又整齐。他又出去带回7个比自己更邪恶的灵来，跟他住在一起。就这样子，那个人后来的境况就比从前更坏了。因为依靠撒旦的人，生命会越来越糟糕，但是靠主，我们必能得胜。这样的依靠上帝的保守，领受上帝医治的恩典，实践所领受上帝的诫命。诗篇108篇，就请大家自己来研读。恳求主帮助我们成为一个真正蒙福的人，让我们愿意成为信仰的一个实践者，追求属天的真福气，成为蒙福之人。感谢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求，阿们。